当野生萌物遇上人工智能发生的故事全程事故。本期第一个治愈小事故的主角是可耐的灰松鼠，它们是一群有名的吃货。为了储备过冬的口粮，它们会在秋季大约埋下1万颗松果用来过冬。但有些松鼠总会另辟蹊径，去整点小副业，比如说抢劫。看起来不太聪明的间谍松鼠就成了最受欢迎的抢劫对象。相比于传统的抢劫，这只松鼠还进行了行业优化。首先，它会假装若无其事地靠近目标客户，然后开始用尾巴搭讪，待对方完全卸下防备后，再出其不意直接夺走松果。然而，刚才发生的这一切都被旁边的邻居目睹。抢劫鼠前脚刚把松果埋好，邻居就打算把它给顺走，但设定总是很坑鼠。黑吃黑必定被发现，一场火并在所难免。最终，小偷顺利逃脱，但他可没有就此放弃。抢劫鼠也是吃一堑长一智，他假装埋松果，实则没有埋松果。你这家伙能不能搞快点？邻居走后，他再次上门，然而这次他并没有找到松果。哈哈哈，你个笨蛋，中计了吧？真是可恶！一只鼠绝不会在一个地方跌倒3次。他调整了思路，打算降低难度，直接去抢间谍鼠的松果。第一次抢劫出奇的顺利，松果很快就到手了。他立马就跑回了家，咬了一口，他就发现这抢来的松果梆硬，差点把牙都给磕掉了。进入冬季后，大部分松鼠凭借记忆力，大约能找到40%自己埋藏的松果，但这也足够它们熬过这个寒冬了。本期的第二个小事故，在搞笑中带有一丝小幽默，在幽默中又带有一丝小滑稽。这只正在上班的土拨鼠听到了一声触及灵魂的叫声。这是一只人工智能土拨鼠，真正的科技与狠活。作为一只有礼貌的间谍鼠，它率先向其他鼠进行了礼貌的问候，而本地鼠对这位新来的间谍鼠也表示了热烈的欢迎。这小子咋长得呆头呆脑的？对啊。土拨鼠是一群高度社会化的动物，为了维护家庭之间的关系，它们会通过亲吻来表达情感。同样，在亲吻的过程中，土拨鼠们也会分泌一种让它们产生愉悦的激素。而对于某些小色鼠来说，这也是个浑水摸鱼的好机会。但恰好它也比较倒霉，刚亲上就被原配给看见了。当四目相对时，气氛已经十分焦灼。2000 years later。结局自然是原配赶走了小三。在这片草原上，土拨鼠们还有一群神奇邻居。这种从地里冒出来的鸟名叫雪小枭，它们居住的洞穴大多都是从土拨鼠那里捡来的。因为双方的口粮不一样，雪枭和土拨鼠相处的还算和睦。有时候它们还会结盟，通过对方的警报系统提前发现捕食者。土拨鼠还是一群极具语言天赋的动物，它们甚至还有专门的名词来分别指代不同的捕食者。一只郊狼的闯入触发了土拨鼠的警报系统，但它们并不会盲目逃走，而是能根据郊狼的速度以及距离来分别发送不同级别的情报。当郊狼靠得足够近时，它们才会果断开刃，而邻居雪枭只需要听土拨鼠的报领就行。每当危险解除后，还会有专门的值班哨兵来通知大家。成功躲过一劫的土拨鼠们用一种奇怪的方式开始了庆祝活动，就连间谍鼠也加入了进来，旁边的雪枭也被成功带偏。你听他们的叫声像不像求个3连，求个3连，求个3连？在动物界中，有些动物的聪明程度远超过了我们对它的认知。这只方脸猴子名叫黑纹卷尾猴，它们甚至学会了用石头砸坚果吃。但这颗坚果似乎有点苦，想要彻底的学会这项技能，需要花费很长的时间。合适的放置台、足够重的石头，二者缺一不可。经历数次失败后，他开始躺平了，烦死了！直到他看到隔壁小猴子扔下来一块奇怪的石头，他才重新燃起希望。这大小和重量简直是砸坚果的利器。重新选择好了新的放置台和石头后，他又开始了砸坚果之路。
最终功夫不负有心猴，他可算是吃到了心心念的坚果。这是一只会用帽子戏法戏耍邻居的卷尾鸟。平时它作为胡猛的僚机，能及时发现危险并通知胡猛躲起来，但它也不会白打工。当胡猛投喂幼崽时，它就会报假警，胡猛们就会放下口中的食物躲起来，然后它就可以坐收渔翁之利。靠你这个老六！尝到甜头后，卷尾鸟打算故技重施，傻子才会在一个地方跌倒2次。这次即使卷尾鸟发出最高级别的警报，胡猛们也无动于衷。你以为这就是卷尾鸟的极限了？其实它还会模仿胡猛特有的叫声。胡猛们果然再次上当，纷纷又躲了起来。卷尾鸟又一次成功的把胡猛的口粮骗走，利用报假警，卷尾鸟能骗走胡猛1/5的口粮。可恶的白嫖怪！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喜欢的朋友记得点个关注哦。这里是探险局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